以后我比你小，以后我就可以比你老了。妈，看，他是我妈。妈，爸，爸，又怎么了？天一亮他就笑了。噼里啪啦，又在滴答。噼里啪啦，打什么？你保卫祖国，找死！我是找死。你爸。 你的模样，减去我的模样，就是他的模样。妈疯吗？疯子，疯子，你就是个疯子！掐死你！已经死了。你说我会为你歌唱。 一只手也不能同时摸5个人的屁股。停，你一碰到我，我就闻到你。你让我走吧，我不想走，可是我必须得走，我会再来。你被追又被打，你变成了被怀疑的重点。那天晚上你去看电影了吗？当然看了。他还说。 会在路的尽头等我。